中间时速高达多少呢？200左右啊，而且前进速度很快呢，76公里速度。刚才砰一声录进去了。时间来到9月29号下午7点了，我们来看看现在还有没有台风啊？打开来看，还有2个台风系统啊，原本是双台共舞啊，但是啊，玫瑰啊一直往东北方向去，不甩后面的洛克啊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啊，这里有副热带高压，还有从它东北部来的高压系统、冷压系统啊，把它们2个分开了啊。从天气图上面我们可以看见啊，原本2个台风系统啊是一个平行线啊，甚至互相靠近当中啊。洛克啊想追玫瑰啊，但是啊，玫瑰收势啊，它跑得很快啊，中间时速高达多少呢？200左右啊，而且前进速度很快呢，76公里速度。刚才砰一声录进去了。上来。我们从天气图上面可以看见啊，原本洛克跟玫瑰啊2个是平行线啊，而且互相靠近当中啊。洛克想去追玫瑰，但是玫瑰多事啊，跑得很快啊，你不要来追我，我跑得很快啊。现在跑到东北方向啊，速度跑很快呢，每个小时76公里，往东北方向去啊，一直到温带地区啊，所以啊，它渐渐被除名了啊。但是啊，在后面急追的洛克台风啊，它现在是来到鹿儿岛的南方大概600公里啊，它的下面有一个副热带高压，好不容易被它突破了，但是它的东北方向又来一个冷高压压缩着它。所以啊，它速度有点变慢了。明天稍微要减低一点，变成时速啊13级左右啊，向东北前进的。但是它还是一个可期待的台风系统啊。虽然它在远洋上面对我们没有影响，但是它还是努力的想去追远方的玫瑰啊。到底它有没有机会追到玫瑰呢？请继续收看主持人先看一下气象台主页信，拜拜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